好，我是 Sylvia。 今天来跟大家介绍一下芳疗师这个职业。很多人问我 Sylvia， 芳疗师跟按摩师有什么不同？可以告诉大家，芳疗师也会学按摩，也会按摩，但是我们不只有如此。这里要讲成芳疗师的一个养成过程。首先，我们一定要先学会精油。我们通常会介绍70支到105支左右的精油，这一些都是芳疗师他必须去了解的。每一支单方精油的不同，每一支单方精油对不同的客户，它可能有不同的功效。这一些部分呢，必须透过很多的经验，但是首先学理一定要了解的。再来，我们一定会教授的是生理解剖学的部分。生理解剖学的重要来自于，如果当个案来问你问题的时候，你一定会先问是什么样子的问题，这时候你就必须分类是身上的哪一个系统，这个是非常重要的。哪一些系统会有哪一些疾病，这里不只要背诵，更要多于了解，因为有很多是身心牵系的部分。再来是药理学的部分，每一支精油其实有非常多的化学属性，这些属性呢，让我们知道它可能对哪一些疾病会有一些功效。所以在药理学部分，事实上在芳疗师也需要做非常多的了解跟背诵。这里都是芳疗师必须学习的。我们还要学五行，我们还要学七轮，有非常多的部分与我们的身心健康都有关联。所以芳疗师在学习的过程里面，不只有在精油和生理解剖学跟药理学，有更多的时候我们也视为自己为一个自然疗法，去了解各位身心的问题。再来，我们会要求芳疗师在学习到一定程度的时候开始做个案。做个案是非常重要的，每一个人的问题都不同，在个案里面我们做非常多的学习，至少每年要做25个以上的个案。我自己要求自己要做100个个案，尤其你如果能够把一件事情做到更精准，比如说我一年做100个个案，我可能70个会做一夜好眠，就是失眠的个案。我们才发现原来有这么多不同类型的失眠，可能你睡不着，可能你睡不好，可能你半夜会做梦，可能你半夜会起来就睡不着了。失眠有非常多的形态，它可能来自于压力，来自于疾病，也可能来自于荷尔蒙的失调。因为有这么多的个案学习，可能芳疗师就会有非常非常多的配方，所以芳疗师的宝典其实就是他累积经验下来的配方。如果有芳疗师愿意把他的配方告诉大家，请大家要非常的珍惜。我们常说芳疗师是一个很长的产业，怎么说呢？越老越值钱，因为你每年做了更多的个案，你就会有更多的了解。所以如果你想找人按摩，找按摩师是可以的。那如果你有更多想要让自己促进健康的时候，也许芳疗师就可以，因为我们的专业，我们就可以为你解决更多的问题。所以如果你有任何问题想要询问我这个芳疗师的话，也欢迎你在影片下面留言。谢谢大家。